这里有2个生助，生助 ID 为一个人啊的在吗？好的，不在。嗨，阿姨，虽然我们还没有线下见过面，但是还是很感谢你一直以来都在一直陪伴我，也给了我很多支持。然后希望你之后的学习都能顺顺利利的，然后早日完成学业，然后就能来线下见我啦。然后后面也要一直陪着我哟，生日快乐，天天开心！耶！来吗？好，我这里有一个生助 ，ID 是小银走神。没事，那你先念吧。你先。啊，还有一个烤鱼在吗？好，嗨，我们今天也见面了。虽然你现在没有来看公演，然后也是很感谢你一直以来都在努力的向我奔赴，尽管在不同的城市，也从很远的地方来见我，一起解锁了很多的故事。然后希望以后我们也能一起加油，然后祝你之后的那个旅行都能顺顺利利的，能认识很多知心的朋友陪着你，然后有开启很多的小惊喜、小幸运和小故事。然后我们也一起加油吧，天天开心，生日快乐！耶！还有吗？还有吗？哦，我这里有一个生助 ，ID 是小银走神了，在吗？嗨，小左姐姐你好哈。然后首先祝你生日快乐，不要偷笑，谢谢你不计后果的来剧场跟我过生日，好吧？然后呢，就是希望你是能够，就是应该去珍惜喜欢你，或者是说珍惜那些对你好的人，而不是花光力气去做一些所谓的徒劳吧。然后呢，就是祝你生日快乐，长大1岁了就是恋爱脑少长一点，生日快乐，要多来找山林玩哦。耶！好的，我这里有3个生助，排名不分先后。第1名白山羊，嗨，山羊宝宝，祝你上周3月22日生日快乐。虽然当天没有给你念生日快乐，但是现在就是补上这个生日快乐。然后呢，祝你来财，我们这毕业老仔对，祝你就是来财，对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未来也要一起加油哦，谢谢。耶！还有吗？第二个 ID 是今晚也要好眠哦。嗨，虫子，这是陪你度过的第1个生日。我一直觉得你是对我很用心的粉丝，所以我希望你接下来也要就是做自己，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不要被别人就是你不要跟着别人走，你跟着你自己走，怎么开心怎么来。然后呢，谢谢你对我的用心，以后也要就是这么用心哦。我们之后也要一起加油。然后生日快乐，谢谢。耶！下一位清水瓶子，你干嘛？你在这笑？虽然说上一场生助啊，你就是点了别的小偶像的，但是呢，没关系。乔乔知道的，就是虽然能看出你现在就是重心越来越不在这儿了啊。我希望你自己就是说注意啊，然后以后要多来看乔乔，行不行？他犹豫了。你犹豫了？行不行？好，未来也要一起加油，生日快乐，谢谢。耶！OK 吗？没了吗？今天玩什么呢？玩什么呢？来，玩我们提议的。我们今天玩音效版眼色游戏，抢数字。对，就是大家要报数，然后呢，如果报到同一个数，就要说出对方的那个音效名称。好的。对，如果最后一个就是报数，最后一个也不行。对，就我们这一共8个人嘛，就抢1到8，抢到同一个的就说对方的名字。好的。然后最后一个的就直接输。对，那我们围一个半圆吧，往后一点。我们要先取名字了。取一个音效。从谁开始？我们已经在后台想了很久了，取的都非常精彩，一一介绍一下吧。诡异啊！你刚刚有想吗？我想了一个 B-box。B-box，不要太长了，展示一下。待会儿大家半天都念不准。没事，你先说。我帮你。你能念得出来吗？你自己笑了。哎。什么？我们能不能音译一下？扑克扑哈哈，普茨克可哈。是扑克。你大声点，你不要只唱给自己听。
普克科普。他第一遍和我记得完全不你一样。两边是不一样的。对是呀，一样吗？普克科普，OK，科普。行普克科普扑克科普，OK，科普。不要偷偷跟自己说呀。哎，这个没有声音吗？ 2下是吗？ 2下。啊。你这是人类能发出来的声音吗？这再来一次。下面的不要学打，听不清。哦，就是亲了2下。偷偷没粉啊！你这偷偷没粉啊！可恶啊！本儿，OK， OK， 普克科普本儿。普克科普。马上要忘了。啊，你呢呀？吗？起床了，好。毫无难度，容易啊。 OK， 是狗狗狗是吧？ OK， 扑克科普本儿勾勾勾。 OK， 狗狗我是。可以，这是在吃鼻涕。喝水行吗？喝水，小狗喝水。我知道吃西瓜。OK， 我是那个，我是渣渣渣猪。这是什么音效？请问是什么音效？官宣视频，官宣那个就是2个人一起讲渣渣渣猪。哇，你们没你们没上网，我没官宣过，没官宣过。唯一有网的人。对不起啊，我太快了。不知道不知道。渣渣渣猪。 3个渣啊！渣猪。完蛋了，已经忘了他是什么。他是哦，OK 你是 OK 什么 OK， 好，我是这位小姐，啊？音效。它它是一个视频拟声音效词吗？对，它是一个常用的一个音效。视频音效。对哦，是这个音效啊。嗯，介绍的不清楚啊。哎呀，是什么？那我叫 Oh my God， 不是假的。我是这位小姐，哎一定要有这个味道啊！就这位小姐，这对位小姐，好的这好的。位小姐。对， OK， 我是完蛋了，我们在后台就吹半天吹不成，嘘，我要稳了，随便喊，随便喊。要上厕所的可以赶紧去了啊，别等会儿在这儿。我们准备了啊！有点急了。 OK， 你呢？你叫什么？其实我刚刚想了一个，但是我感觉不太能上台。你悄悄跟我说一下。偷偷跟我说一下。你是来啦？哦，你是来什么的吧？是来，他是来啦，他是来啦。他是来啦，他是来啦。你是来啦？嗯你是来啦的吧你是来啦的吧 OK， ，OK，你叫，重复一下，你是来啦的吧？来啦的吧。来拉的吧。他是 ，咻，我是这位，还要再来一次。我是OK，把音调学对喽。 OK， 你是这位小姐，这位小姐。你是渣渣渣渣猪。你是他是狗狗狗，他是本儿，他是科普普克，反了，普克科普。哦，普克科普。 OK， 好吧，来吧我来，好，我们谁喊开始呢？好紧张啊！好紧张啊！好紧张啊！我们有个规定，就是喊开始的人不能抢1，好吧？好，来3、2、1，开始，轮着喊吧，来，轮着喊。 OK， 来吧。 3、2、1，开始呢？还不是开始了吗？好的。来3、2、1，开始。 1、2、3。你是来拉的吧？你是来拉的吧？哥，他2个都说出来。勾。好，这是我们叶子。还有一个最后一个说出来的。你是来啦的吧？ OK，谁最那慢？算谁？叶子最慢。叶子最慢。OK， OK， 叶子记1分。记1分哈，焦月涵开始。焦叶涵开始。开始。1、2、3。你小姐，我先开始，我先。这是什么小姐？ OK， 那谁先？我先，哦，那就是山林记1分。好，叶子涵开始。开始。1。你们要站起来呀！ 1、2。记2分。谁赢了？我赢了，他记2分了。哇，2分了 ，Soki。其实我们就在这里蹲着也挺好。其实真的，这谁敢抢啊？小乔开始。 1、2、3。 4，我
这位小姐，还有这位小姐，哎，这位小姐，哎呀，脑子不好，真的不能玩这个游戏。A 吗？ OK，哎，所以你是什么小姐？我是 A 这位小姐。哎，这位小你姐，说对了。 2分，好，行吧，是吧？ 3、2、1，开始。 1、2、 5、羞羞，你是来了是吧？我是羞羞，你刚才这样也对。 OK，一定要学出他那个音效。好，到30了，好，开始。哥， 3分了，3分了，抱歉。其实舒淇不站起来，反而还能就是稳赢呢一点。有没有这种可能呢？叶子总想站。坐会儿吧。不要啊，逆风翻盘啊！加油，加油！加油加油！ 3、2、1，开始， 1、2、3、 5、 6，快！犹豫就会败北啊！我犹豫了，叫你给他出主意吧。他一直来做对不起。早知道不给人家出主意了，反而自己记分。可恶啊！ OK，最后一个，你先喊开始，看，开始。 1、2、3、4、5、哎，这位小姐，这位小姐，好，吓死我了！我自己一字都没说对过。我是炸猪，牵着你呢。对啊，我被冲昏我们两个头脑了。刚刚还官宣了，你不知道吗？爱情冲昏了头脑。记一下分，1分，2分，哇，又是你！啊，又是哇你，纪律委可员，我以多少分了？老师，没有什么争议，没有什么争议。那我们再来叶子就是最多的吧？他3分，没有，叶子就是最多的。老师，你的本子一定出问题了。对他昨天也出问题了，你今天还出问题。质疑我们他昨天也出问题了吧？对啊昨天也出问题了 Soki，谢谢 Soki。啊，他俩一样，啊，他俩一样。你俩 PK 吧，好啊，就2个数。来，这咋 PK 呀？ 3、2、1，开始。 1，好，你输了。耶 Oh no！ 耶！好，我们再来唱，3、2、1，他没喊开始呢。连记1分，再记1分，再记1分。 3、2、1，开始。A，少了个 A。你少了个 A。少了个 A，这位小姐，是 A 这位小姐。哇塞，哇塞太好了，这是酣畅淋漓的一场比赛。好厉害的一场比赛呀！结束了啊！意犹未尽啊，小马。哦，他还想炸猪，没有人给我官宣啊！没炸上。没炸上了，没炸上哎 OK 那太可惜了。怎么办呢？我们来奖励一下叶子吧。好的，我们奖励叶子什么呢？奖励我们俩吧，我们待会儿他俩差不多。唱歌的时候，他就咯咯咯咯咯咯。狗狗勾勾勾。你也可以选择一个我们任意一个人的音频。对，你可以在我们这些音频里选一个，或者你把所有音频结合在一起。那还是我的最容易啊。那我觉得你这个还挺好的。对啊，其他的人唱不出来呀也。对啊，韩乐那个完全不会啊那。你就学我这个吧。吁吁吁吁吁吁，我以为你让他嘘嘘嘘嘘，那有点那个，等我跑一半了。所有人都跑了。好，你挑一个，大家帮你挑一个吧。那还是我自己的这个吧。好，支持吗？好宠。不应该是你闭着眼睛，然后我们指你要不要他的音频，对要不要他的音频。可以啊，你闭着眼睛。来吧，闭着眼睛吧。闭着眼睛，不是，可以不是我问们他的要不要，他的要不要，我来给你。你只能选一个啊。来我问啊，他的要不要？不要。他的要不要？不要。他的要不要？不要。你到底要什么？他的要。你到底要什么？他的要不要？不要。不要。他的要不要？要吧。哦，小强。跟那个了。待会儿这个。感觉他有一种小狗喝水，音调都没有了。怎么办？好，那你这个能唱出音效吗？你这，咯咯咯咯咯，咯咯咯咯咯，可以吧？结合一下，怎么样 OK OK，好好，可以吧？嗯，好，那那接下来
那就接下来欣赏接下来的表演曲目吧。耶！